大家好，我是金秀贤。啊，对， 안녕하세요, 김수현입니다. 예, 이렇게 너무 오랜만에 네 얼굴을 뵙게 돼서 너무너무 즐겁습니다. 모두 즐거운 시간 되십시오. 真的十分很久，见到大家真的特别开心，希望大家度过愉快的时光，好吗？是的，好的，那我们来坐下来慢慢的聊，好吗？来，有请我们坐在椅子上，好吗？好的，你依旧这么帅，可怎么办？<笑>是的，我们好像听说最近我们金秀贤也非常的忙，能不能跟我们来简单的分享一下最近都忙什么呢？好吧。啊，也 최근에는 이제 지난 겨울부터 여름까지 영화 리얼 촬영을 마치고요. 그리고 최근에는 이제 밀린 뭐 대본들과 뭐 영화들을 보면서 지내고 있습니다. 所以现在我拍摄完成一部电影，就是叫做 Real，然后呢就是现在呢仔细的看新的剧本，然后电视剧剧本、电影剧本都在看。 是的，那刚刚提到了新的电影，这部电影叫 Real。那这个 Real 里面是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呢？可以跟我们先透露一下吗？예, 제가 이 다음 작품으로 인사드릴 리얼에서는 아주 어두운 세계의 해결사 역할로 인사를 드릴 것 같습니다. 영화 리얼은 네, 액션, 누아르, 스릴러, 예, 여러 장르가 담긴 영화니까요. 많은 관심 가져주십시오. 这部电影 Real 是动作犯罪电影，然后呢也是惊悚的一个风格的里面的那个电影，然后我里面的角色就是多重人格的一个黑暗世界的那个问题解决者，所以呢请大家多多关注一下吧。哦，是的，我们一起来关注好吗？好，谢谢。 然后其实我们在电视上或者是电影中看到金秀贤的很多的一些面貌，比如说他其实有演过《拥抱太阳的月亮》里面的王，对不对？皇帝。然后他还有演过我们大家非常熟悉的都教授，还有导演等等这种角色，不知道他有没有想一定要挑战的一个角色呢？会不会有？ 연기했던 캐릭터들 모두 되게 애착이 많이 갑니다. 특별히 어떤 연기를 다시 해보고 싶다기보다는 네, 아직까지는 좀 더 새로운 모습에 도전해보겠습니다. 我一直是演过的角色，我都是非常爱的，非常喜欢的。所以呢，一直留恋。然后呢，我今后如果拍摄新的作品的话，我其实不想就是重复一些之前的角色，我是新的角色，我要饰演新的角色。是的，那我们其实也很期待以后会不会在其他的角色里面可以见到我们的金秀贤呢？是的，而且呢，刚刚其实我们一直在讲工作。<웃음> 나 其实我相信在座的很多粉丝其实非常的好奇，平时工作之外，我们的金秀贤会做些什么呢？有没有一些很好奇，对不对？有没有一些兴趣爱好呢？啊，对，최근에는 예 볼링에 네 아주 정신을 뺏겨서 이제 온 정신이 볼링에 가 있습니다. 예. 完全喜欢上了，爱上了棒球。哦，我们也非常的期待运动的我们金秀贤会是什么样的。而且其实我们刚刚也讲了工作，然后也讲了他的一些业余爱好。那其实作为韩流明星，作为非常有名的韩流明星，韩国其实有很多的可以观光的一些民所。那如果让您作为韩流明星，可以给我们推荐一个很棒的韩流这个韩国的观光地的话，您会选哪一个地方呢？ 사실 한국에는 예, 굉장히 이렇게 화려하고 멋진 곳들도 많지만 여러 시골에 있는 네, 또 좋은 공기와 함께 어우러져 있는 그런 풍경들이 또 있습니다. 그래서 그런 시골 같은 곳을 한번 찾아서 한번
여유를 한번 느껴보시는 것도 좋을 것 같습니다. 其实在韩国有很多华丽的地方，非常漂亮的地方特别特别多，但是我个人觉得他有点害羞，他我个人觉得乡村韩国的农村，我要强烈推荐给大家韩国农村，你的空气特别好，然后风景非常的美丽，所以呢我推荐给大家，有机会到韩国的农村那个透透风。 와우, 非常的棒，大家可以去试一下韩国的一些农村比较偏僻的地方。那其实我们在《来自星星的你》这部电视剧当中，我们有看到南山塔，是不是？大家有看过吗？是不是？对，所以其实我也想问一下，有没有金秀贤，有没有不是在工作，不是在拍戏的时候，有没有去过南山塔去逛一逛，去看一看呢？ 남산에는 최근에는 가본 적이 없습니다만 요즘 같은 날씨에 이제 가을로 접어들었기 때문에 남산을 가서 사진을 많이 찍으실 수 있을 것 같아요. 그리고 케이블카도 한번 타보시고, 그리고 사실 저는 그 걸어서 올라가는 걸 더 추천하고 싶습니다. 其实我最近呢，其实没有去过南山，南山塔。但是呢，这样的秋天，这样的那个天气，最适合的地方就是南山塔。我是这么觉得。大家到南山塔的话，可以拍很漂亮的照片，然后呢，可以坐就是索道。然后呢，就是但是我强烈推荐的是走着上去，走着去。啊，남산에 올라가시면 돈가스를꼭먹으셔야돼요到南山塔一定要吃猪排哦，大家一定要去哦，因为金秀贤推荐的。而且其实韩国除了南山塔，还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地方，那就是哪里呢？是汉江，对不对？汉江非常有名。那韩国有一种文化叫 叫外卖，其实在中国也是，我知道，也很多人会叫外卖，而且汉江呢，在外面我们也可以叫外卖，非常的好奇，金秀贤也会不会在汉江这种地方叫过外卖，有没有这种的经验呢？ 한강에서는 이제 대부분 자전거를 타기 좋은 코스가 많아서 자전거를 자주 타러 한강을 가는데 한강에 가시면 그 돗자리를 깔고 치킨을 시키셔야 됩니다. 그리고 맥. 네, 감사합니다. 멋지다. 我觉得就是到汉江非常适合骑自行车的地方，然后呢，大家到汉江一定要就是那个怎么说铺地板，然后呢就一定要点菜，点的是什么呢？炸鸡。是的。刚刚这个表情太可爱了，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有注意到，一定要吃炸鸡。 知道吗？好的，谢谢。那今天秀璇呢也为我们带来了特别的礼物。今天我们会在现场的抽取三位幸运粉，是三位哦。我们一起来站起来，我们来进行一下好了。是的，那我们的道具出来之后呢，金秀璇呢会按一下按钮，按三次按钮，然后呢我们会现场抽出三位幸运粉丝。好的，如果我们准备好的话，我们一起前面，我们一起来喊一。 二三好吗？来，一、二、三，来看一下第一位，好，按，是的 ，V08的004号粉丝，好的，我要再重复一下 ，V08的004号粉丝。 大家呢可以看好您手上的手环号码，是不是我们后面大屏幕上的这个号码 V08004粉丝？再一次祝贺您！那请您以最快的速度到我们的台上来领奖，以及可以呢跟我们的金秀贤一起来留念。好的，好的，那我们继续来抽出我们今天的 第二位幸运粉丝，好的，我们准备好的话，全场一起喊一二三，好吗？来，一、二、三，好的，来看一下第二位幸运粉丝，是 V01070号，V01的070号。
好的，我再重复一下，因为这个零比较多。V 零一的零七零号粉丝，请到台上来。好的，您一定要看好您手环上的号码。好的，请到台上来。好的，这样的话呢，我们因为会抽出三位，所以呢是今天的最后一位金秀贤的幸运粉丝，到底会是谁呢？我们一起喊一二三，好吗？来，一、二、三，有请。哦，好快速的，来看一下。的零幺二幸运粉丝，请到台上来。好的 ，V 零四的零幺二粉丝，好的，那有请我们三位粉丝呢到台上来领奖。好的，请到。